准备好了接受挑战啦、啊！刚才看到的西瓜从那个地方带过来，就知道这西瓜跟我们今天要吃没有关系啊！我终于不吃西瓜了，松一口气。哎呦，吓死人了！竟然跟保龄球在一起，好，很明显的就是，蒙眼，你只要撞到西瓜算你幸运，撞到保龄球，你现在是要耍乱讲，对不对？现在耍乱讲的。好，没有，来，我们把每个关卡介绍一下，五个关卡，第一关来了。龙腾虎跃在这一关，哎，好不好？主要的口诀就是，看我鲤鱼跃龙门。好，起来以后呢，站在脚丫子上面，有没有？脚丫子有两个脚丫子，做奥运选手的动作。哎，好，好，第二关，横扫千军。哎，这边呢，就讲我是钢牙哥。哎，女生，我是钢牙妹。好，没有示范，不知道怎样算干净。示范，干净。预备。等一下，你没有讲口诀不算。再次，对啊，我们要严格啊，会不会？口诀啊，好，预备，横扫千军，我是钢牙哥。第三关，喜从天降。试一下，示范，玉米耶！我们这边跑的人啊，要戴眼罩。戴眼罩啊？那怎么知道？然后口诀是：我是天下来掉下来的。还要说？怎么样？你还好吗？你中风了是吧？老佩佩，老佩佩，别急，慢慢讲。老佩佩，你要说我是天上掉下来礼物，我要说，来吧。哎呦，哇，来，我是天上掉下来礼物，来吧。好可怕！哇，小心！哎，还没到，他怎么中？距离不中了，中了。今天裤子很紧啊。哦。哎呀，跳哦，还炸到，炸到，所以哦，裤子很紧，好，第四关，一翻两瞪眼，示范，口诀是空中转底三圈半。让大家过关自然一点啊，机会大一点，三次中一次就好。哎呦，这样 OK 吧 ？OK。问题是，汤匙自己捡，不能让队员捡。你弄完要自己捡，对，这才浪费你的时间。好，这一关一翻两瞪眼过关之后，是最后一关。哎 ，All strike， 来，口诀是扫台 All strike。哎，然后呢，整个倒了以后要说通杀。示范，扫台 All try。对，要不然蒙眼，很忙，怎么样？蒙眼睛太难了，不能越线哦。加油！哦，没有啊，不容易，他这样子随便丢都倒八瓶啊。对啊，又没有全倒，但是你两瓶没倒就不过了。哎，其实蛮容易倒的。哎 ，OK 了，我不是，我跟你讲，不容易，因为它不是圆，它会乱拱。我刚刚是正很中央，哎，到那边就跑偏掉。它并不是完全的圆形嘛。对啊，好吧。现在给你们很短的时间，好嘞，讨论开始，每个人在自己的位置上。果然是陈子强这番，我就晓得。佩珍，你今天穿这样来是来怎么样剪彩的？林茂，本来我只能穿这么低，看到他们两个，我就直接我上。变家子，整个气都有来，这是很重要的。好，喜从天降是第三关 ，OK？ 对啊，第三关。哎，女生啊，怎么会是男男跳呢？
要换吧？要换对，要换啊！换到我了！哇！等一下，要换也不是换他，哎呦！所以你要坐着。我 OK 啊。我参赛。没有了，第一趴不用。不是，大家好像不敢玩啊。没有，你要去被坐的。没有啊。啊，他黄一鸣跳男生坐了，女生被坐，哪一个？跳这个。阿达看起来比较。阿达，你人生中最高兴的就今天了。对你没什么好照顾的，就这样子了，好不好？加油，阿达，珍惜，你人生中最高潮就在今天。对。给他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们这个吃玉米，他吃不好看，我觉得这样。佩珍。性感，性感。我很适合你穿这样超适合吃玉米的，这么辣，队长。我跟你讲，我嘴巴真的看起来大，但是事实上很小。那没有办法。好啊 ，OK 啊，我认真。王辉，试试看嘛。就这样安排了哈。对对，就这样，就这样安排哈。好，哎 ，OK 了。不跟继续讲，要准备啦。哎，加油了各位。哎。好，再打上。不跟继续讲，一百秒倒数计时开始。一定要帮我加油吗？终了，全员集合，烂透，烂透。哎，我跟你讲，先检讨，花最多时间是谁？花最多时间的是佩珍，还有陈思安。哎，我有策略的，我先直直的啃完，再狠的啃。还吃这么干净？对啊，我把它吃很干净。佩珍，敬业，你有上进心吗？说真的，你有荣誉感吗？对啊。你来，大家来比赛，你来踏青的。你再怎么吃，你要弯着吃啊！不然叫你来吃干嘛？原来腰不够弯吗？快要压头了。陈世安，再给我一次机会，你是哪来的自信去接杯子呢？接汤匙，哪来的自信？出来了。人尽其才，物尽其用。对不对？你要在自己最适合的位置上，好不好？好，你应该去当保龄球瓶的。那么大一只啊！重新分配，对，可见分配的有错。刚除了陈子强之外，没有一个优秀的。真的，对啊，王一鸣还不错。不优秀，王一鸣，你谁叫你侧坐的？摩托车侧坐安全吗？裙子不能侧坐啊！现在规定我不信，查查看。那你去那边坐坐看。喂！这个时候你什么？再怎样也轮不到你，坐坐不了啊！那真的女生没办法那个啦。而且你看整个腿是打开的，怎么坐啊？还有棒球啊，坐下去，坐坐坐坐坐。我们也想看。Oh man, oh man, oh my god, 哇！为什么这次没有炸到？这个姿势是对的，是对的。哎，到底要多久？
不是，示范完了。俗话说得好，好事成双嘛。你当这里是门诊的，我走来过瘾的，所以不是不成的。三十秒钟，重新分辨人物，开始。眼罩给我，这个为了增加那整个的速度感呐，对，好不好？冲着你，我们多年的朋友，你不要戴这个，直接用冲的。是，如果你跳起来，你的腰没有在他头这边的话，这高度没有到的。哎，那个陈志强说他想跟我换，谁说过了？了解我意思吗？你再，你过来，你过来，你过来，你走过来，腰这么高，腰要到他的头部，我要这样，了解意思吗？好，腰到他头部哈，好了，哎，每个都在。好危险！怎么了？我觉得好危险，我怕其他东西撞他的头。哎，其他哎会哦，把头撞破，我们加十分。好，把头撞破加十分。黄登辉，我明天要结婚。我刚刚讲过，不要有个人情绪在里面。好，就是在比赛。好，单身 party 了。好棒哦！嗯，我们老师曾经告诉我们，不能抗拒就享受它。是，乱敲啊！好，第二次挑战10000元的机会，哎，继续场，100秒倒数，计时，我是李，开始，加油，我是看我李玉跳我们，慢，来，我是刚刚的，好慢，加油，吃，吃，加油，吃，快，一次没有完成，一次就要破，了解意思吗？对不起，这是第一个错误，第一次就要破，因为你跳得不够高。第二个，瑶瑶刚才在这边，你要丢西瓜的时候，你在哪丢的？知道？你在这里，你在这里丢的，踩线，踩线犯规，穿过你的线，了解意思吗？有两个错误点，现在是大家来找茬的感觉，不是找茬，对不对？100秒不NG。既然我们要给10000块钱，哎，工资有这么高，哎，一万块，哎，不能说给你们随便这样弄，好不好？怎么了？干嘛？你该逼怎么了？没有，那真的会痛，因为我刚刚做了之后，为什么你看到有前所未有的舒爽感？为什么？我明明就是隐忍，不是，我在隐隐作痛，我可以解释，好不好？因为他坐上来的时候，我 iPhone 放在这里，而且我还有铝框，什么东西硬硬的？对啊，好痛哦，一直抓不到。你刚表现得很好，哎，跳得不够高。可是我第一次失败了，可惜，还不错，失败。然后那于炳彦鱼要前滚翻的时候，脚要收啊，否则一直卡那个碰到太长了，一直卡那个环要收脚，太长了啊，好不好？可是我们有人受伤，我们可以再换吗？当然可以，当然可以换，当然可以，对不对？好，好，现在确实是会过关的，没错吧？对。OK， 刚才只还有28秒，看看还有30秒嘞。对啊，不要犯规哦，好不好？才花1分钟而已，有机会，好不好？有机会。哎，现在30秒，重新分辨任务，开始。换一下，换一下。哦，各位在曾公国成和左兄宗康的严格把关下，别以为不小心或不注意就犯规，这都是不可以的。
所以啦，刚刚的过关只是过眼云烟，各位重新来过，向第三次挑战迈进。好，那我陈世安 OK 吗？应该 OK。口诀是什么？看我鲤鱼跃龙门。多好的孩子，非常好，非常好。那这边是什么？我是钢牙弟武定。哥，哥，我是钢牙哥。男生是哥，女生是妹，好不好？你第三关叫什么？我是天上掉下来的礼物呐。啊哈，你一翻两瞪眼，空中转体三圈半。哎，就进去了。三次机会，这很容易。佩珊，你抱三个西瓜干什么？抱一个哦，看错了，你抱三个西瓜，看错。扫台 all strike。扫台 all strike， OK， 非常好。非常好，记得哦，导要说通杀哈，整个点落在通杀两个字上，通杀就这样啊，好，准备 go， 就各位，加油，一分秒倒数，第四个鱼龙门，我是钢牙哥，加油，武丁，武丁。机会了，但是照惯例第三次主持人会帮忙。对啊，对耶。不是你们，我们这一关处理得很好。这一次换阿达来跳。是啊，你们刚刚这边一直失败。好，我们加入，哎，只剩五千，好不好？加赛，好，加一次机会，剩五千。好好，来，开始。要佩珍啊，你一记歪七扭八的西瓜球，硬是把大家美好的过关计划给弄砸了。这一队经过两次换人了，现在主持人再加下来一起帮忙，到底行不行，能不能，可不可以过关呢？你那边的李博保龄球一翻两瞪眼是谁？陈哥。OK， 好，我来做气球，做气球，那怎么好意思？明天来，明天不是你做，这风格那怎么交给你呢？明天做，那谁做的？影评好了，影评，好，影评来，影评做好了。那我吃玉米。玉米他们做的，他们做的，他们没想到吧？鱼跃前滚翻是谁？鲤鱼跃龙门。阿达。阿达。真。阿达，阿达，阿达来。可以啦，阿达可以。好，就这样子，这最后一道就让安排。好，一百秒播音机，倒数准备。你要喊吗？计时开始。看我鲤鱼跃龙门。三圈，完蛋了！
全部都死在这一关，好可惜。今天这次都好快，我好痛。你气球做的好好，对，真的很难。好可惜，你把我那个土拨鼠的潜意识都拨出来了，然后你居然没过，这个真的无法掌握，好可惜。好，挑战失败，下次再来。